各位佛友啊、大家晚上好啊，麻烦大家在这个时候呢按分享到你们的个人面子书主页，也按分享到其他的群组。我们也希望说在这个时候呢会有更多的人呢有机会来听闻道佛法，所以我们的分享呢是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我们可以让很多人呢有机会，我们也可以制造这个机缘给更多的人呢有机会听闻到佛法，所以我们的按分享呢是很重要的，希望说大家发出你们的慈悲心按分享，尤其是如果你们有亲戚朋友在外国的话啊，你们也可以按分享到他们的个人面子书主页。分享呢是一种美德，所以呢我们尽我们的所能去按分享给更多的人啊有机会听闻到佛法。所以我们在等其他的佛友进来的时候呢啊，我们拿出一些时间按分享。
好，各位佛友啊，我们现在开始要准备一个虔诚的心啊，我们要礼敬三宝，受持三规五戒。过后呢，我们来向三宝祈求宽恕。啊，现在我们以一颗虔诚的心，我们一起来礼敬三宝啊，我们一起来诵念。阿罗汉萨玛三菩提巴嘎瓦菩提巴嘎万当阿毗瓦帝蜜。我今起手礼敬佛世尊，远离尘垢的阿罗汉，正等正觉者，世上最尊贵的圣者，礼敬一拜。娑迦多巴嘎瓦达达摩达摩那玛萨弥，法为世尊所善说，我今起手礼达摩，礼敬一拜。苏巴迪班诺巴嘎瓦多萨瓦嘎善可善卡那玛咪，生前为善行已到的世尊之声闻深重，我今起手礼生前，礼敬一拜。南无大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南无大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南无大萨巴嘎瓦多阿拉哈多萨玛萨婆达萨，布坦萨拉南格查米。达曼萨勒南格查米，桑康萨勒南格查米，卢迪安比布唐萨勒南格查米，卢迪安比达曼萨勒南格查米，卢迪安比桑康萨勒南格查米。达迪安比布唐萨勒南格查米，达迪安比达曼萨勒南格查米，达迪安比桑康萨勒南格查米。巴那迪巴达维拉曼尼悉卡巴达萨玛迪亚米。阿迪那达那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迪亚米，伽弥苏弥查扎拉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迪亚米，摩萨瓦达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迪亚米。苏拉米拉加玛加巴玛达达那维拉玛尼悉卡巴达萨玛迪亚米，伊玛尼班加悉卡巴达尼萨玛迪亚米，伊玛尼班加悉卡巴达尼萨玛迪亚米。伊玛尼班加悉卡巴达尼萨玛迪亚米，悉地那苏格丁延帝，悉地那婆伽桑巴达，悉地那地波丁延帝，达斯玛悉拉维舍达耶，因戒得生善戒，因戒得获财富，因戒得大涅槃。归因此境界，萨度萨度萨度。接下来呢，我们来一起向三宝祈求宽恕。伽耶那瓦扎耶吉帝那巴玛帝那玛雅嘎当阿扎央伽玛咪班帝波利班雅达他嘎达。对佛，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欲之所生。一切我今佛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暂消除。礼敬一拜。伽耶那瓦扎耶吉帝那巴玛帝那玛雅嘎当阿扎央伽玛咪达玛。三地地嘎哈嘎地嘎，对于法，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欲之所生。一切我今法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暂消除。礼敬一拜。
Kaye na vajaya chite na pamade na maya katang Achayang kamami sangha Subhadipana hanotara 对于生前我过去所造诸恶业，皆有无始贪嗔痴从生以欲之所生，一切我今生前皆忏悔，唯愿加倍令障消除。礼敬一拜。好，接下来呢，我们一起来诵念三宝功德随念经和这个泰国十方三宝护卫经。好，我们一起来诵念。Itipiso Bhagava Arahan Sama Sambuddha Vija Charana Sampanno Sugato Aloka Vido Anotaro Purisa Dhamma Sarati Sata Deva Mano Sanam Buddha Bhagavati。如来是一位尊贵的圣者，阿罗汉，正等正觉者，明行记住，善事世间解，无善事调御丈夫，听闻师佛世尊。不但以为当亚瓦里巴南萨拉南格查米，我誓愿生生世世归佛之道，体证涅槃。那提米萨拉南含扬。Buddha me saranam varang etena sacca vacena Buddha me jaya mangalam 以我并无其他归处，佛陀是我至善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Swagato Bhagavata Dhamma Sanditiko Akadiko Ehipasiko Opanayiko Pajatang Veditapo Vinyohiti 世尊所善说的法，现前可见，无过时的，请来自看。他引导向内观，为每个知者皆能证知的。Dhamman yivetan yavadipanan saranan gacchami 我誓愿生生世世归法之道，体证涅槃。Nadi me saranan hanyang Dhammo me saranan varang Etena sacca vacena hoto me jaya mangalang以我并无其他归处，法是我至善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愿我得到幸福与安乐。Subhadipanno Bhagavato Savakasangho Ujjubhadipanno Bhagavato Savakasangho Nyanyabhadipanno Bhagavato Savakasangho Samichipadipanno Bhagavato Savakasangho Yaditan Chattari Purisa Yogani Atha Purisa Pugala Hesa Bhagavato Savakasangho Ahuneyo BahuneyoDakineyo hanjari karaniyo hanotaran punyaketan lokasati 世尊的声闻声众是善行语道、真真行道、真理行道以及正当行道的，即是算八倍的世尊之声闻声众，是可供养者、可供奉者、可施予者、可扩展者，为世间无上的福田。
Sangkhan yivetan yavadipanan saranan gacchami 我誓愿生生世世归生直到地震涅槃。那地弥沙拉南含羊三颗弥沙拉南瓦朗耶地那沙迦瓦杰那呼都弥扎亚曼嘎兰与我并无其他归处，生前是我至善的归处，以这虔诚的真实意令我得到幸福与安乐。Parabhava, Parabhava, Gunam, Parabhava, Pradametam, Parabhava, Prasangana, Dukaro, Kapaya, Vivanjaye, Sabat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kro, Sanitang, Rai.We want to ye, Sapatanan, Sapalapang, Pavan to me, Rakan to Surakanto, Agani Rasami, Prabhada Gunang, Agani Rasami, Pradameta, Agani Rasami, Prasankanang, Dukaro Kapayang,We want to ye sabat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gro, sani, jangrai. We want to ye sabatana, sabalapang, pavantu me, rakantu, surakanto, Dasing rasami prabhadagunan Dasing rasami pradametan Dasing rasami prasangkana Dukaro kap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gro sanejangrai We want to ye sapatanan sapalapan Pavantu me rakantu surakantu Horadi rasami prabhada gunang Horadi rasami pradametan Horadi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o kapayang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ro sabapai sabakro sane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n sabalapanPavantu me rakantu surakantu Pajing rasami prabhada gunam Pajing rasami pradametan Pajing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o kapayangWe want to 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Sabagro sani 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m sabalapang pavantu me rakantu surakantu Paññasami prabhada gunam Paññasami pradametanPaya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o kapayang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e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n sabalapangPavantu me rakantu surakantu Hudong rasami prabhada gunang Hudong rasami pradametan Hudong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o kapayang
vivanjaye sabbaka sabbaso sabbaro sabbapai sabbagro sanicang rai vivanjaye sabbatanan sabbalapang pavandu me rakantu surakantu Isang rasami prabhada gunang Isang rasami pradametang Isang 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ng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hatanan sabhalapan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Padavi rasami prabhadagunam Padavi rasami pradametam Padavi rasami prasangkanam Dukaru kapaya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atanan sabalapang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Akarasami prabhadagunang Akarasami pradametang Akarasami prasangkanang dukaru kapayang Vivanchaye sabato sabaso sabagro sabapai sabagro sanijangrai Vivanchaye sabhatanan sabhalapang pavandumi rakantu surakantu 祈愿十方三宝之圣光保佑我完全脱离一切痛苦忧悲苦恼疾病厄运危难以及冤亲债主也保佑我获得一切财富及成就 Sadhu, Sadhu, Sadhu 无善生生微妙法百千万劫难遭遇我今见闻得受持愿解如来真实意在此呢 Mandarin 请大家慷慨大方按分享到你们的个人面子书主页和各大小群组让更多佛友法友得闻到正法也为自己的善业加分闻天欢喜与赞叹 感恩感德，按分享呢是我们的一种美德，所以希望大家可以拿出一些时间来按分享，Mandarin给你们一些时间按分享。
各位佛友啊，大家晚上好。蛮真感恩大家在这个时候呢抽出你们的宝贵时间进来看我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无形中呢也给力支持我，还有这颗心呢继续给大家开这个直播分享佛法。所以今晚呢曼爹也继续会跟大家分享关于到我们这个禅修哦，跟我们禅修有关系的哦。而且一直以来呢曼爹也一直有跟大家分享说，这个禅修这个上法呢，在我们的这个人生里面呢是一件非常重要的一件善事，所以我们必须要安排时间去做这件善事哦。如果我们想要脱离这个生死轮回的话这个禅修上法呢我们是不可避免的哦。所以不管怎么样呢我们必须要安排时间出来去做这件善事哦。除非我们不打算说要脱离这个生死轮回。如果我们不打算想要脱离这个生死轮回的话，那么这个禅修上法的话呢，那就对我们来说就不是很重要了。所以这个就是看大家是否认为说脱离这个六道轮回脱离生死轮回是不是很重要，是不是很需要，这个就是看个人了。OK。尤其是如果今天我们有深入去研究佛陀的教法的话呢我们也清楚的知道说佛陀呢有很清楚的指示处这条道路就是说我们可以脱离生死的齁。所以脱离生死呢是不是不可能的在这个世界上呢没有一样东西是不可能的。这个是我们大家学佛者一定要认同的这种的说法齁。在这世间上呢没有一样东西是不可能的。所以有哪一样东西我们说不可能的呢？对不对？如果我们说解脱不可能的话，世间上就不会有佛陀出现，也不会有圣者出现了。就是因为有可能。我们也有可能下无间地狱啊。下阿比大地狱，我们也有可能。我们也有可能超越这个生死轮回啊。我们也有可能得到这个世间最高尚的善法，就是初禅、二禅、三禅、四禅。所以没有一样东西是不可能的。问题就是说，我们要达到那个目标的时候，我们必须要懂得它的技巧、它的方法。所以不管我们在追求什么目标的话，我们必须要很清楚它的方法和它的技巧。所以今天如果我们说解脱是不可能的，那就证明说我们对佛法不了解，我们完全对这个佛法呢一点的认识都没有，而且我们还是很愚痴。所以各位不要一直以为说我们不可能得到解脱，所以这一点大家要清楚。当然我们要得到这个解脱的话，是对我们初学者来说是比较困难，是非常的困难的。所以在我们的人生之中呢，什么东西呢我们要开始去做的时候呢都是比较难的，都是比较困难的。所以这个大家都必须要懂。我们中国人有一句话说万事起头难。万事起头难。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开始踏出第一步的话呢，什么事情都做不到的。我们要的东西永远得不到的。所以如果我们决定要的话呢，要得到我们要的那个目标的话呢，我们不可以嫌很难、很麻烦、很困难。如果我们死在那个观念的话，那么我们永远不用去得到我们所要的那个目标了。所以
所以这一点大家必须要很清楚。哦，所以大家必须要很清楚。所以在我们的这个一般上的观念里面呢，我们都很清楚的。每一件事我们要做的话，开始是比较困难的。但是不要因为它困难，所以我们就放弃。只要我们有那颗心，那我们永远不会说难的，听懂吗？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必须要认同的。第一步对每个人而言都是很困难。我们所从事的精神追求是一件稀有而珍贵的工作，所以要柔软，要坚韧不拔的突破初步的障碍。所以这个就是要给大家勉励，要给大家一个很勉励。尤其是我们追求解脱呢，是一件很稀有的，而且是很尊贵的。如果我们不要付出，我们不要牺牲，我们的追求这个目标的话，那么我们就很难得到我们所要的那个最高上的目标。所以各位就是看，我现在就是给大家知道说，这个就是看你们个人啦、啊。其实追求这个解脱哦。其实呢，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呢，是没有勉强的，是没有勉强的 ，OK， 这只是看个人，佛陀也不会勉强我们一定要追求解脱，只是佛陀告诉我们，如果我们能追求解脱的话，哦，那么对我们来说，我们不需要再继续的生生世世面对这个生老病死，生生世世面对这个轮回之苦嘛，对吗？尤其是最可怕的是什么呢？由于我们没有智慧嘛，我们的智慧还没有得到很高尚，还没有得到很好的发展的话，那么呢，在我们的这个身口意行为方面呢，我们很多时候我们都不知道那是恶啊，或者是善，这一点才是最危险的。如果我们有那个智慧，我们已经很清楚的知道说身口意行为我们所做的是善的话是恶的话，那么我们就比较容易解决，我们就比较容易解决我们的这些痛苦在这个生死轮回里面。但问题就是说，我们还没有那个智慧彻底的了解，很彻底的了解，很多时候我们所做的那些身口意行为呢，它是恶的，它是恶的，而且呢，我们也不清楚那种的行为呢，我们造了以后，它会给我们未来是在这个恶道里面去投生，去承受那个果报，这个才可怕，这个才可怕。如果我们有深入去研究佛法的话呢，我们会看到佛陀在经典里面也是有形容到这个四恶道众生的那个苦非常的可怕，尤其是在我们南传经典里面呢也是有形容到这个地狱的苦，那个苦如果你有去了解的话，你会怕的。那么当然在恶鬼道众生的那个果报那个苦，我们如果有去了解经典的话，我们也是会感到很可怕的那个苦。那当然还有这个阿修罗道的众生，阿修罗道的众生呢，很多人呢他们都不说很了解，尤其是在很多经典，尤其是在后期佛教的经典里面也是有形容说阿修罗道的众生呢他们不是属于恶道，但是在我们的南传的教法里面呢，我们会称为他是恶道。阿修罗道的众生是什么呢？就好像说我可以给你们一个很好的一个概念。我相信说你们大家都有看这个西游记嘛。你们对这个西游记的故事你们应该很清楚嘛。所以西游记里面呢有那些妖精妖怪啊，吃人妖啊，那些就是属于阿修罗道的众生，而且他们的肉体呢是非常的丑陋，很丑陋。为什么他们会这么丑陋的肉体呢？因为他们在我们的南传经典里面说，这种的众生呢，他们的内心充满着嗔心重的人，妒忌心重的人，脾气很坏的人，
人讲性地无好人啊，哦，性地地歹嘅人啊，这种的众生呢，他们就会活在很苦。我们现在啊，反观我们自己，如果我们起嗔心啊，我们生气，或者是说我们妒忌其他人哦，在那个时候呢，我们是不是感觉很苦啊？虽然我们现在我们很有福报 ，OK， 我们就看我们现在很有福报啊，我们生活上没有问题啊，吃啊穿啊住啊，一切物质上的享受我们没有问题。但问题就是说，我们有的是什么？那些不好的邪恶的心啊，妒忌心啊，嗔心啊啊。如果我们有的话，即使我们是大富翁哦，很有钱的话，但是我们还是活在苦的生活里面了。所以这种的果报呢，就是属于阿修罗道的。所以在我们南传的教法里面呢，我们把阿修罗道的众生当作是苦四恶道里面其中一个恶道的众生来的，听懂吗？但是在后期佛教的教法里面，比如说北传，哦，他们只是说三恶道嘛，三恶道。但是在我们南传的教法里面呢，我们说是四恶道，哦，因为那种的众生虽然是有福报，但是他的内心很邪恶。而且呢，在我们的经典里面，我们也是看到阿修罗道的众生呢，哦，他们时常跟那些天人呐，搞对立的，哦，他们妒忌心很强的，啊，换作我们，所以我们每一个人呢，虽然现在我们是做了人，然后我们现在是拥有这个人的肉体，但是我们的内心哦，很多时候呢，尤其是当我们遇到逆缘的时候哦。而我们的内心呢，是活在阿修罗道里面，所以这一点大家要很清楚咯。所以我们要怎样把这个阿修罗道众生的那个邪恶的心、嗔心啊、妒忌心啊，要怎样去灭除呢？我们只有通过这个内观禅修法，我们只有通过这个内观禅修善法，我们才有办法控制。甚至可以灭除这个邪恶的心哦。所以如果一个人他没有通过这个禅修善法的话哦，他的污染的心，内心充满种种的不好的心、不善的心、邪恶的心，永远不能灭除，永远不能消除。OK， 所以这个大家要很清楚哦。所以今天我们修这个禅修善法，最主要的目的就是要用这个禅修这个善法来灭除我们内心种种的不好的心啊、邪恶的心啊、污染的心啊。所以我们今天修这个善法，重点就是在这边，清楚吗？各位，我们今天不要把这个禅修善法哦当做是说。我修这个禅修善法了以后，哇，我可以得到神通啊，或者是我得到什么什么啊，我可以看到佛啊，我可以身体发光啊，我可以看到颜色啊，我可以飞啊，这个不是我们原始佛法的这个禅修善法主要的目的。我们今天修这个禅修善法，主要的目的就是说，可以协助我们灭除内心的污染。如果我们没有办法灭除我们内心的种种的污染的心、不好的心、邪恶心的话，最少我们可以修到呢，让我们这些邪恶的心、不好的心呢，受到我们的控制 ，under our control， 听懂吗？这个是从我们开始去修这个善法的时候呢，我们慢慢我们自己会发觉到，我们自己会慢慢发觉到，我们有多多少少呢？哦，你会自己会发觉到你的这些污染的心、不好的心呢，慢慢会受到你的控制。所以今天我们还没有修到很高的境界，尤其是我们还没有修到四果阿罗汉的境界的话呢，我们内心的那些污染的心的力量还是有的，甚至有时候还是很强的，它还是会升起来的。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当我们这些不好的心升起来的时候，我们是否有这个禅修这个技巧、禅修这个功夫啊，来让我们这个不好的心、邪恶的心呢受到我们的控制？我们内心还是会滚，
你如果我遇到逆缘的话啊，我的嗔心我还会有啊，我还会生气。如果你骂我的话，你讲我的话，哦，你搞跟我搞对立的话，我还是会生气啊，我还是会生气，我的内心还是有那个嗔火在燃烧着啊，在燃烧着。但是问题是说，因为我们有这个禅修这个善法的技巧，所以我们有发觉到，哦，我们有清清楚楚看到，诶，这个嗔火升起来了。所以当我们看到这个嗔火升起来的时候呢，哦，我们一直有控制它，哦，通过我们时常有这个休息这个禅修善法，所以我们自然而然我们已经掌握那个技巧。所以当我们掌握到那个技巧的时候呢，自然而然呢，那个嗔心哦，它升起来了以后呢，但是呢，它没有办法控制着我们。它还是在我的内心里面燃烧着我。它还是在烧着我。但是呢，它就是没有办法啊控制我采取那个行动，就跟对方搞对立，去报复。清楚吗？这一点就是很重要咯，各位。所以你如果想要避免造了很多这些恶的话哦，哦，你必须要有这个禅修善法，平时你必须要修这个禅修，不然的话呢，你根本没有办法啊，不去做那些恶行。今天我们看到很多人，哦，他们遇到逆缘的时候，或者是当他们的污染的心啊，嗔心升起来，不好心升起来的时候，他们真的是没有办法控制的，完全没有办法控制。所以他们没有办法控制的时候呢，很自然而然，他们那个行动就开始出来了，他们就会啊骂出来了，他们就会开始身口意行为开始会造作出来了。他们就是因为没有办法控制他这个内心的这个不好的心呢。啊，主宰他，反而呢，相反的，我们会让他主宰。所以，当我们让这些不好的心去主宰的时候，那么我们就自然而然，我们就会去造了那些不好的业，造了不好的业，那么就会给我们自己的恶业加分了。所以，当我们的恶业再加分的时候呢，那么对我们的未来是就很危险了。所以很多时候呢，哦，我们就会往生恶道去投生，哦，我们会往生恶道去投生，就是因为我们没有办法主宰我们的心。所以我们今天修这个禅修善法主要的目标，我们就是要培养到我们自己有真的有那个本事，我们真的是有可以掌握到那个技巧，控制我们那些邪恶的心，不让它控制我们。这才是我们修禅最主要的目的，哦，所以我希望说，你们真的要下，真的要怎样都好，你们一定要安排时间去做这个禅修这个善法，哦，你们一定要做这个禅修善法。然后呢，如果你比较经济努力的话呢，你多多少少，哦，你就很快发觉到，你就是有办法去主宰你这个邪恶的心，不会让他来控制你们。所以呢，如果我们有禅修善法的话，我们掌握了那个技巧的话呢，很自然的，我们呢就会造了很多很多不好的业了。所以为什么那些正了初禅、二禅、三禅、四禅的那些修行者，包括正了初果、二果、三果、四果的这些圣者，他们没有办法去造恶业，就是因为他们已经掌握了那个禅修的那个技巧，他们已经完全可以控制他们的心了，尤其是那个邪恶的心完全没有办法控制他们去造恶。所以呢，这些修行者，有禅修的这些修行者呢，到最后呢，他们如果没有这一生完全解脱的话呢，最少在他们的未来世，他们不会往生恶道去投生。所以这一点就是大家必须要很清楚哦，不要把它当作是没有什么东西啊，不要把它当作是没有什么东西。当然如果我们一直以来我们没有去修这个禅修善法的话呢，那么我们不管多么的困难，我们还是要去做，
哦，因为这个是对我们未来有很大的利益，很大的利益。OK， 而且呢，我们每次去做一次这个禅修，哦，每次做一次静坐，我们有时会叫静坐，有时我们叫做禅坐，不管是怎样讲都好，就是啊，英文最容易的就是 sitting meditation。哦，如果我们有做一次，我们自然而然我们就是为我们这个善业就加分，尤其是然后我们每次做一次的这个静坐或者是禅坐或者是打坐的话呢，我们是筹备什么呢？筹备得到这个禅那的这个资粮，筹备解脱的资粮，清楚吗？筹备禅那的资粮，就是说我们每做一次呢，我们就有机会得到禅那的境界，初禅、二禅、三禅、四禅。OK， 那么我们每做，如果我们是修内观禅的话，弥巴沙那禅的话呢，我们每做一次呢，我们都在筹备这个解脱之粮，解脱之粮，就是说我们就是在筹备脱离这个生死轮回的这个本钱呐。所以各位，我们不要小看它是没有什么，每做一次的这个善事呢，都会对我们有很大的帮助。OK， 所以呢，大家呢必须要发出这个心哦，不管怎么样，还是要去安排时间去做这件善事哦。如果你不做的话呢，我告诉你，你对这个禅那的你筹备这个禅那的资粮呢是完全是零的。是零的。如果你没有去做这个禅修善法的话呢，你对这个解脱的资粮哦，完全是零的，零收入啊，我们说零收入。所以呢，如果我们没有去筹备这种的资粮的话呢，那么我们在这个生死轮回呢，还是无聊期的，继续在面对这个生死啊，所以只是要给大家有一个很好的概念，希望说大家会把这个善事呢看得比较重。OK， 所以呢在这边呢我又继续跟大家分享的是什么呢，在我们初期禅坐似乎很困难，那是因为定力乃未增长，就如爬山必须要有一定的体力。如果我们人不够强壮，刚开始时会觉得不舒服，可是随着体力日益增强，爬起上来就会变得更容易了。禅坐也是如此，随着定力的增长，安住于当下便不会如此的困难。所以这边就是很清楚的跟大家分享说 OK， 我们在这边呢就很明显的很清楚的给大家知道说开始坐禅的时候是很困难，主要的目的就是说我们的定力还是零的，清楚吗？我们的定力还是零的哦，完全没有任何的定力。所以呢，不你自己现在应该，我相信也是有很多佛友呢也是有尝试过静坐的时候呢，开始的时候呢是很难去控制他的心，去专注在他所要做专注的目标。那个是开始初期的时候呢，这个是一个很正常的一个过程哦，清楚吗？甚至呢有可能各位有可能啊，我们可能做了整年甚至两年三年，我们还是不能说完全可以控制我们的心去专注我们所要专注的目标。这个不是说禅修没有什么进步。问题就是说我们自己本身每一天我们花多久的时间，我们花多少的时间去做这个禅修这个善法。我们花多少的时间每一天呢去控制我们的心，去注意我们要注意的目标。我们是否有训练我们的心，我们是否有时常训练我们的心去专注那个目标我们要它去专注的。如果我们没有的话啊，我们如果不精进的话，
我们如果不是很努力的话呢，各位我告诉你，你的静坐偶尔做偶尔做，我告诉你，10年20年30年也是老样子，也是老样子。我自己也是看了很多，我自己也是看到很多佛友他们他们本身也不是说很努力的，我相信他们不是很努力的，因为呢没有 MCO 之前呢，我也是有开这个佛禅修班的。所以呢有一些佛友呢，他也是来参加我这个禅修班呢，也是算年的哦，也是2年啊3年啊也是有哦，也是有。但是呢给我看到的是什么呢，在他们禅坐的时候呢，他们也还是说做得不说很好，甚至有一些呢还是一坐呢他就掉移了哦，他一坐下去他就坐了不倒翁。甚至呢有一些他一坐呢不久了他就摆动了又换脚了。所以从这边我们就知道说这个人呢他平时呢一定是没有很努力的做功课。在家里呢他一定是没有去做这个功课咯没有做功课咯。所以呢他可能说有禅修班的时候他才来做有禅修班他来做。如果没有禅修班的话呢，可能他也没有做。所以呢1年后2年后3年后呢，你看他也是老样子，没有什么进步到。所以从一个人在做静坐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观察到一个人他在这个禅修法呢在做这件善事的时候，他是否有那个本事有那个能力控制他的心。如果一个人他在静坐的时候，他真的有本事去控制他的心，去专注在一个目标的时候呢，这个人呢会做得很定的。从他的做的姿势里面，我们看他呢就会做得很定，所以他没有什么动摇，他也不会有什么昏沉的。所以这个人呢，他一定在平时呢，他一定有下了很多的功夫，放了很多时间去修。所以呢，他来参加我这个禅修班的时候呢，我们就可以看得到，哇，这个人呢就是有平时真的是有很精进努力的去修，所以他在做的时候呢他就会做得很稳定的，坐如钟嘛，我们说坐如钟他也不会昏沉的。所以从一个人的静坐里面，我们就大约知道说这个人呢平时有没有做功课咯，有没有做功课咯。 OK， 所以有时有来参加禅修班的话呢，我们大约都会知道啦，一个人有没有努力的在家里平时有没有做功课所以禅修呢是没有办法骗人的没有办法骗人的。如果你说你的禅修好的话如果我们说我的禅修很好，我做了10年了，我做了20年了，我做了30年了，对不对？那么我们在做的时候，我们就可以看得到了，你所讲的是到底是真实还是不真实那么呢，如果更上一层的。更上一层的来说呢如果我们真的这个禅修上法我们真的是掌握得很好，尤其是它的技巧我们掌握得很好的话，那么在我们的这些日常的生活中我们不管在哪里，不管去哪里所以当我们遇到种种的因缘的时候，尤其是我们的五根触到外缘的时候呢，我们马上就可以看到它的反应是什么。如果我们真的掌握了那个禅修技巧的话呢，那么呢不管什么时候，不管我们在哪里的话我们遇到什么因缘的话，善的好恶的好对我们来说我们还是保持稳定的，我们还有那个功夫可以控制到我们的心呢没有被动摇。所以在一个人的这个禅修中，如果他真的是训练得很好的话，他可以控制得很好，控制他的心很好的话呢，各位这种的人你跟他出门的时候呢，你就会感觉到这个人呢他不会跟你投诉什么什么东西的，他也不会跟你埋怨什么什么东西的这个是有很大的不同点。所以如果我们跟一个人他没有平时他没有修这种禅修上法的话，他也没有
他有没有好好的掌握到哦那个技巧来怎样控制他的心的话，如果你跟他出门的话哦，啊遇到一些啊逆缘的话哦啊，你会看到他的反应呢就不一样了的啊，他会埋怨啊，他会投诉啊，他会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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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你就从他的这个反应之中，你就知道这个人呢完全没有这个禅修的功夫。所以如果我们带着这种人出门的话呢，啊，我们会比较头痛哦。啊，如果我们跟这种的人出门哦，我们的耳根呢就不说会很清净哦。啊，这是我多年以来我的经验跟大家分享啦。所以不是说每一个佛教徒哦，会来做达那，会来做供养的 ，OK 啊，会来做布施的，会念经的哦，并不代表他的这个主宰他的那个心的那个技巧是很好的哦。我看很多，我真的是看到很多很多都没有了。所以如果我们真的要有办法，要有那个功夫，可以真正的可以主宰到我们的心，我们还是要有这个禅修这个上法，我们每天必须要培训培训培训的。不然的话呢，各位学佛了学了几十年，也是一个老样子，也是一个白灯哦，也是一个白灯在那边哦，脾气也是这么坏啊，妒忌心也是这么强，很多那些污染心呢还是这样的有力哦。所以这种的人呢学佛学到最后呢只是增长福报，只是增长他的福报，那么可能他的未来是呢他的未来是有可能是投身在恶道啊尤其是畜生道比较多啊畜生道，因为如果我们没有做什么大恶的话啦我们做了一些小小的恶行啊，不说很严重的恶行啊，那么呢我们就是一般上都会去投身在这个畜生道了在畜生道比较多啦。那么如果我们嗔心重的话，我们妒忌心很重的话 ,OK,那么我们就有机会去投身在这个阿修罗道了。当然是有福报啦，我看到很多也是会来做布施，也是很厉害的做布施，但是因为没有禅修上法，没有修这个禅修上法，所以他的内心的污染的心态，但那个力量还是很强，所以因为他内心的污染心的力量很强呢，让他很多时候呢都会造一些身口意恶行哦。有可能到最后的时候，他将要离开这个世间的时候，可能最后一念呢就是那个污染的心的力量还是很强，所以控制住他，然后到最后呢牵引他去恶道投生了。所以各位，我时常讲只是布施不够的，只是如果我们只是布施的话呢是不够让我们可以往生善道的，清楚吗？我们如果只是布施，那么呢我们因为没有修这个禅修上法，我们没有去培养那个功夫怎样来去主宰我们的心哦。那么呢我们如果要持我们的戒的话我们的这个道德呢我们要持得好的话，那是一个挑战咯。今天我们也是看到很多嘴巴会念戒很多嘴巴会念戒，但是呢念完戒了以后过后，他不管他一离开道场的话他这个戒就没有了，他这个戒没有。甚至有一些佛友，他们虽然是来做达那，来做早餐或者是午餐供养但是因为他没有办法怎样去主宰他的这个心嘛，对不对？所以呢做了达那或者是在做达那的时候呢，他也是会犯了这个五戒咯。他也是在道场呢，他也是会犯五戒咯。所以一个人会犯五戒的话，为什么？因为他没有那个功夫去主宰他的心啊，因为他的那个恶的心生起来，他没有办法去主宰他，所以他还会犯这个五戒。所以今天我们也是会看到很多进入了这个佛门他们看到蚊子他们会杀。我自己本身也是有遇到这样的佛友，他们自己本身跟我说，他没有办法控制他那个杀蚊子的心了。然后我问他有没有坐禅啊，他说没有坐禅。那有没有坐禅的话呢，那么就很自然的你要去怎样去主宰你这个心，不去杀这个小飞虫的，那是不可能的。所以你看啊，做达那会做达那，但是
这个杀杀众生的心呢还是会有，当然他不是杀人呐、啊，他不是杀那些大只的动物，但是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只要你杀任何有生命的众生就是杀嘛，哦，所以当然这种的业可能不会牵引你往生地狱去，可能他会牵引你往生这个阿修罗道，可能他会牵引你往生在这个畜生道，在畜生道啊，所以这个就是因为我们今天哦不懂得去修这个禅修这个善法，那么很自然的很多时候呢我们就会去累积那个业，给我们未来世呢去往生这个恶道去了。所以今天各位我们大家要很清楚的，今天哦在我们的佛陀的教法里面他会说得很清楚，我们所造的一切就是注定我们未来是在哪里投生，注定我们未来是我们的生命是怎样的。OK， 所以这一点我们学佛者要很清楚。所以今天我们的生命好不好，在未来我们的生命好不好呢，就是看我们懂得修还是不懂得修。所以不要去怪任何的外在的那些力量，或者是不要去怪我们的这个家里所拜的神，或者是不要怪我们的佛菩萨怎样怎样，我们不要去怪外在的东西，我们要怪的是怪我们自己。因为在我们的佛陀的教法里面，我们很清楚的了解我们这条生命呢好不好，就是看我们有没有办法主宰我们这些心哦，恶的心生起来了，我们有没有办法去主宰它，然后呢那个善的心如果还没有生起来，我们是否有那个能力让它成长。所以在我们的佛陀的教法里面，这个正精进很重要的，这个正精进，所以这个正精进来在我们的佛陀的教法里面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今天我们的人生的目标要在哪里，就是看我们有没有这个正精进，清楚吗？看我们有没有这个正精进。今天我们的这个今天我们的这个解脱道呢，我们要不要走呢，也是看我们有没有这个正精进。所以这个正精进呢，就是在我们的这个修行的道路上呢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今天你的这个人生的目标在哪里，看你有没有这个正精进了，听懂吗？所以这个正精进呢不是说我们努力在外表上我很努力的去追求啊还是什么。佛陀的这个所讲的这个正精进呢是在我们的内心里面，他这个正精进呢，他主要要我们做的工作是什么呢？就是要把我们的这个内心的这个污染的心呢，要把它灭除，它一起来我们要把它灭除。所以呢，他还那个恶的心、邪恶的心、污染的心还没有起来的时候，我们要不要给它浮起来，不要浮起来。如果它浮起来了不用紧，但是我们不能给它去控制我们，这个就是正精进了。这个是在控制恶的方面，恶的心方面，污染的心方面了，听懂吗？那些恶的心还没有升起来，我们就是不要让它升起来。这个就是你要有禅修的这个功夫啊。如果我们没有禅修的功夫的话呢，各位，我们要很清楚知道我们的恶的心为什么会升起来。所以这个道理我们要很清楚，我们必须要很清楚我的这个恶的心为什么会升起来。所以我们这个恶的心会升起来，就是说当我们的这个六根触到外缘的时候，尤其是触到那些逆缘的时候呢，它就会升起来了。所以你看哦，我们会生气为什么？因为我们看到我们不合我们的啊，我们听到不合我们的，我们嗅到不合我们的，我们吃到不合我们的，我们触到不合我们的。所以你看我们这六根我们不要说六根，我们说五根，眼耳鼻舌身，触到那些外在的因缘，如果不合我们的话，那个时候是不是我们的这个嗔心就升起来，对不对？比如说我们的这个妒忌心会升起来，为什么我们看到人家比我们好，我们看到人家发大财
啊，我们看到人家买新车，我们看到人家的生意好，啊，很多方面我们看到别人好过我们，我们的妒忌心就升起来了，对不对？这是因为我们看到，这甚至我们也是听到，啊，我们听到，我们可以听到说，我们某人跟我们 A 跟我们说，哇 ，C 怎样怎样，哇 ，C 发财了咯，哇 ，C 怎样怎样，我们听了。哇，我们心里就不舒服了，那时我们开始妒忌心了，我们妒忌心升起来了，所以那个 B 来跟我们讲的时候，讲到 C 它的好处的时候，如果我们的这个嗔心升起来了，我们妒忌升起来了，我们不干扰了，所以我们在 B 的前面，我们会讲一些负面的东西哦，我们会讲负面的东西，所以当我们知道听到看到某一个人得到好处，然后呢我们内心没有升起喜悦，我们内心没有升起法喜赞叹的话，反而呢我们升起负面的那个，就是已经是叫做什么呢，妒忌心，那个是污染的心。所以在这边呢我们就会苦，那时候呢我们就产生苦，污染的心来了，升起来了，然后呢那些负面的思想升起来了。在那个时候呢我们就是活在苦中里面。如果今天我们没有听到没有看到的话，那个时候我们的心是没有苦的。苦一般的咯，一般的咯。记住吗？所以你看，如果我们有禅修的话，如果我们有禅修的话，把家我们有佛法的话，我们了解的话，哦，那么我们看到了，哦，听到了，哦，我们有的是什么心？我们有的是那个善的心，赞叹的心，好的心，法喜的心 ，positive 的心，正面的心。所以你会看到完全不一样，会完全不一样的东西。这个你要在你这个禅修。在你这在做在观在修禅修的时候呢，你会发觉到清楚吗？所以为什么修这个内观禅瑜巴沙那禅这么重要呢？所以修瑜巴沙那禅呢，不是说我们只是做罢了，你知道吗？不是说我们只是做叫做修瑜巴沙那禅，清楚吗？在这个瑜巴沙那禅里面静坐、禅坐、打坐呢，它只是一小部分罢了。而且呢，我们必须要清楚知道说，我们每一个人每一天的生活里面呢，我们真正有时间去静坐的不多的，对不对？我们有真正有时间去静坐、去打坐、去禅坐的话呢，我们的时间不多的，大部分我们的时间是花在哪里呢？走啦，这边去啊，那边去，走动的比较多，动的比较多，对不对？所以你看，就是因为我们动的比较多，然后我们这边去，那边去，对不对？我们会去很多地方，是吗？所以当我们一出去走，在外面走动的话，那么很自然的我们都会遇到很多种种的不同的因缘的，这是一个很自然的一个现象来的， OK， 除非你不要出门，只要我们一出门的话呢，我们都会遇到很多很多不同的因缘的。所以如果我们没有这个禅修这个功夫的话呢，我们遇到逆缘的时候，尤其是我们遇到逆缘的时候呢，那时候我们就很不自在了，所以我们完全就很辛苦了。所以在这个时候呢，我们会有很高的机会，那个机会会很高，说我们会放下这个身口意恶业，清楚吗？所以有时候各位，有时候我们遇到逆缘的时候 ，OK， 遇到逆缘的时候呢，虽然我们没有直接骂对方，比如说我刚好前面有一个人，他的行为可能比较慢呐，还是他挡住了我们呐 ，OK。那时候呢我们内心自然而然就会升起那个不满的心了。OK， 升起不满的心。所以如果我们没有这个禅修功夫的话，那么在这个时候呢，我们内心开始嗔心开始升起来。
然后呢，我们开始，如果我们有朋友在旁边的话，我们开始跟他讲，哎呀，这个人怎样啊，怎样啊，一直讲负面的东西。所以在这个时候呢，其实我们已经造了这个恶业了的。OK， 所以当我们在埋怨的时候，当我们嘴巴讲出来的话的时候呢，那个时候呢，我们不只造了这个恶业，我们还给我们这个内心这个不满的心，这个嗔心，这个污染的心的那个力量一直在加强，一直在加强，一直在加强，所以我们完全没有减到它的力量。所以你看哦，我们的这个嗔心为什么一下子 pop 出来，一触到那些逆缘的话，我们马上就不爽，就很不舒服了。为什么？因为我们的这个嗔的心的力量已经很强了，非常的强了。所以如果我们的嗔心的力量不强的话呢，然后我们不会这么容易就发脾气，不会这么容易就不爽的。所以这个你自己要慢慢的去体验哦，通过你的禅修里面，你自己会发现到哦。所以有时候各位，如果你们真的是有很比较有努力一点去修的话 ，OK， 你比较努力去修这个禅修上法，那么呢？自然而然呢，你的这个定力跟你的这个正念呢，已经开始加强了，开始增长了。我们要怎么知道我们的这个正念跟这个正定加强呢？各位，我只能简单的给你知道，就是说你会发觉到，你自然而然你会感觉到你自己的这个想呢，啊，没有什么去想的，你的心呢会比较专注当下你的所作所为，所以你会发觉到你的这个想呢，会不会像以前这样动不动就是想，动不动就是想。通过你自己精进努力在修这个禅修上法的时候，你自然而然你会慢慢的发觉到呢，你的这个想哦，乍想哦，会比较少了。甚至更好的话哦，如果你这个禅修这个功夫修得好的话哦，你真的会发觉到你即使你遇到逆缘的话哦，即使你遇到逆缘的话哦，你的内心呢还是很平稳的，你不会你的心内心里面不会想东想西，尤其是负面的思想不会来的。我时常跟你们大家分享。我爬山的时候，我有时我会遇到一些狗在吠，一直在吠哦，尤其是我们经过它的地方的时候，它会吠。所以因为我们有禅修功夫，所以狗在吠的时候呢，但是呢，我们可以发觉到我的内心是还是很平稳的，我的内心没有紧张，没有怕，也没有生气，听懂吗？我也没有起恶。我发觉到我的内心也没有说起恶要跟这那些狗搞对立啊，还是要拿去找木棍要打它，没有，我还是保持看到我的内心还是平稳的，很平稳的，看住它，听到它的声音一直在吠，所以我们在那个时候呢，我们也是在关那个声音，也是关到它，哎，呼呼喘的。所以在那个时刻，如果我们只是用我们的正念，用我们的心去只是观察那个声音的时候呢，我们只是发觉到是什么声音，只是声音，声音只是声音，这个就是维巴萨那禅的特点。你听到声音只是声音，哦，所以如果你没有控制你的心，如果你没有控制你的心的话，哦，你就变成另外一个想，要变成那个污染的心升起来，那时候你就开始会埋怨这些狗，你会骂这些狗啊，你会开始起不好的心，听懂吗？去跟这个狗呢起不好的心了。所以就是说，因为我们有这种的禅修的功夫，所以呢，你看外缘真的，各位，我是用我的经验来跟你们分享，清楚吗？我们真的是有那个功夫那个技巧，真的是可以让到我们的心不会被那些外境影响到我们的心了吗？所以为什么我一直要跟你们说，你们一定要做这个禅修这个善法，一定要修这个禅修善法。
因为我是真正的是体验到佛陀讲的是没有错的。哦，佛陀就是说我们要完全脱离这个污染的心，就是唯有通过这个禅修善法，它是唯一的道路，让我们解脱，让我们灭除内心种种的污染。所以你自己修你就知道，听懂吗？所以我们就是要有那个正精进，正精进，然后呢让我们的这个恶的心升起来，我们不要让它控制我们，也我们不要让它增长。我们必须要有这个正精进，加我们的这个正念。如果我们没有正念，我们没有培养我们的正念，正念就是说清清楚楚、了了分明的心。正念的它的含义，简单跟大家来解说，就是说清清楚楚、了了分明的心叫做正念的心。你很清楚的，非常的清楚，知道你当下你在做什么，当下你的心是什么心，你非常的清楚的，而且呢，你又很清楚的知道、了解、领悟你的这个好的心、不好的心为什么会升起来。什么原因会让到你的这些好的心、不好的心升起来？你非常的了解很清楚，因为你有正念，你有正念。所以，如果你有正念的话呢，各位，你就是往这个解脱道去了。所以在法界经有一句话讲，有一句诗句讲得很清楚，是什么呢？有正念的人呢，就是往向这个不死的道路。哦，有正念的人呢，他就是会得到解脱。所以一个人如果没有正念的话呢，他这个生死这个轮回呢，是永远不能了的。所以修这个内观禅修法，瑜伽三那禅的话呢，主要的这个心正念的心，我们要培养起来。只有我们有正念的心，我们才可以很清楚看到我们的心当下，我们的心是什么心，非常的清楚的。所以当下如果我们看不到我们现在的心是怎样的呢，就证明说我们的正念不够强，甚至我们的正念呢还是零。所以你看有时候我们在静坐的时候，然后我们坐了会睡觉，为什么？因为那个时候我们的正念是零的。因为这个温沉的心，这个睡觉的心，它升起来了，它浮起来了，我们没有这个正念观到它。所以当我们没有正念观到这个睡觉的心升起来的时候呢，变成是什么呢？这个睡觉的心它就控制我们了，我们就被它控制了。所以当我们被这个控制，被这个昏沉的心一控制的时候呢，那么我们就坐在那边睡觉了，在那边一直摇。所以你要怎样突破呢？唯一的方法，你就是培养你的正念吧，培养你的正念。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培养我们的正念升起来的话呢，那么呢，我们每次坐禅呢，我们就是会掉移了，就会昏沉了。所以没有办法的，各位，没有办法的，只有唯一的道路，唯一的道路。所以今天如果我们没有办法培养到正念，那么每一次我们去坐禅的时候呢，我们就是被这个昏沉呢控制着。以前呢，我去参加这个进修课程的时候，那时呢我是15小时，每天呢都是坐啊行啊坐啊行啊，所以每天我都是一直在培养我的这个正念。所以我的这个正念呢应该是大约，我如果没记错的话，应该差不多过了两个多月，接近第三个月的时候呢，我的正念呢开始培养到非常的强起来。所以那个时候呢，我的正念很强的时候呢，那个温沉呢，昏沉呢，他就没有办法来控制我了。每一次
当我一坐下去，那个昏沉一来的时候，因为我的正念很强，所以我马上就观察到它了。所以我一观察到这个昏沉的时候，它就不见了，它就消失了。所以它一消失的时候呢，诶，我就继续观我的这个目标。但是呢，不久后我又看到它来了，这个昏沉的声音它又来了。所以一来我一就一观它，一来我一直观它，一来我一直观它。所以呢，我会看到什么？哦，原来我们要克服昏沉呢，唯一的方法就是说我们的正念要非常的强，要非常的强。所以如果我们正念可以培到很好的话，很高程度的话呢，各位，你坐禅的时候呢，你不会昏沉的，这个是很主要的咯。所以很多人时常喜欢问师父有什么办法可以控制这个昏沉，我说没有办法，除非你的正念培养到很高的程度，很高的程度。但是呢，对很多那些其他的导师，所以对那些其他的导师来说呢，他们也知道啊，这种的方法呢，大致上很多人呢都没有办法达到，大致上很多人呢都没有办法达到这种的啊很强的这个正念。所以怎样办呢？所以导师就说，你如果真的是没办法控制你的这个昏沉的时候呢，那么你就行禅吧，你就起来行禅咯，你就行禅咯，起来不要再做了。各位，如果你真的是没有办法控制到你这个昏沉哦，我看你不要继续再做了，因为如果你继续再做的话呢，第一，你会让它产生一个习惯。我看很多人哦，他们就是因为他们哦没有想尽办法去克服这种的不好的习气，它是一个不好的习气来的。所以每次他在静坐的时候呢，他就是给他这样昏沉咯。所以每一次坐他就睡觉，每次坐禅呢，他就在那边啊坐不倒翁，坐不倒翁，坐不倒翁。所以久而久之，那是已经变成一个习惯了。他自己又培养另外一个恶习了。所以这个恶习呢，他培养起来了以后呢，就让他自己呢得到一个很大的障碍，障碍他这个禅修呢不能一直在进展了。所以各位，如果你真的是没有办法克服你这个昏沉的话，哦，你不要再继续做下去了，你不要再浪费你的时间了，哦，避免你培养你这个恶的习气强起来，所以你不要继续做。你要做的是什么？你最好你就起来，爬起来你就行禅，你要行禅，走禅，走禅，走禅，靠行禅。因为在我们内观禅修法里面呢，行禅呢也是很好的一个善行，它可以培养我们这个正念正定增长，哦，可以培养我们的这个正念正定强起来。所以你自己在行禅的时候，你自己感觉你的这个心已经越来越清明了，你的这个爱睡的心又没有了，你感觉你自己可以感觉的 OK， 你自己感觉了 OK， 已经很 OK 了，不会说爱睡了，然后呢你就感觉说整个人是比较轻松了。那个时候呢，你再回去做，那个时候你又回去做，所以你再回去做的时候呢，可能你的这个昏沉已经不会来干扰你了，反而你再去做的时候呢，可能你会做得更好。我再说做得更好的意思就是说，你有办法，控制你的心。注意那个目标，所以变成说你在静坐的时候呢，你的心呢你很清楚他在注意什么目标。所以我们在静坐的时候，各位要很清楚每一分每一秒，我们必须要很清楚我们的心是在注意什么目标，清楚吗？这一点哦，我希望你们大家要很清楚的了解，清楚吗？如果你
如果你不清楚你现在在做什么，你在做的时候你不清楚你的心在观什么目标的时候，就证明说你还没有了解静坐你要做的东西是什么。所以那个方法，你在静坐的时候你要做的东西是什么，各位你必须要很清楚很清楚的，不是说蒙蒙查查，哇人家说静坐好你就静坐好。所以今天我看到很多人可能对静坐没有什么很了解，所以你他可能从书本上啊，或者是他听其他的那些讲师讲啊，可能他们也没有讲得清楚。他说你在静坐的时候呢，你什么都不要想，你的头脑放空，什么都不要想，头脑放空。各位，我们今天不是阿罗汉，我们的头脑可以放空吗？我们可以不要想吗？有可能吗？我修这个禅修法，我修了很多年，我也是想放空我的头脑，也是不要想啊，但是能吗？我发觉不能呢。不要去想啊，可以吗？如果可以的话，我们就不需要静坐了吗？对不对？你要放空，你的头脑放空，那时候你的心要注意什么东西？因为我们在静坐的时候，我们会看到说什么？我们的心不可能没有一个目标他去注意的，不可能的，一定会有一个目标他一定去捉住的。但问题是说，我们懂吗？现在我的头脑放空，那时候你知道我的心现在在捉什么目标吗？我们的心不可能没有去捉目标的，那是不可能的，那是不可能的。登了初禅、二禅、三禅、四禅的那些禅修者，到最后他们也是修到他们的心只是捉一个目标，他们的心还是要捉一个目标啊。不可能没有目标他的在捉啊，一定有一个目标捉的，你不可能把你的脑袋放空，什么都不要想。那个可能是圣者啦，我告诉你各位，圣者啦，四果罗汉的圣者，他们真的是想是可以受他们控制了啊，他们可以不要想，他们也不会想，他们也不会想，听懂吗？但是他们的脑袋也不能放空，只要他的身体的动作一动，手一动，脚一动，任何身体某一个部分在动，他的心就是会注意那个目标了的。他的心也是要会捉住那个他的身体的动作。所以我们的心是不可能没有目标捉的。你现在你动一下，你的心就是在捉那个目标。你在吞口水的话，你的心也是会跑去捉那个目标了。声音来的话，你的心也会去捉那个声音了。味道来的话，香味、臭味来的话，你的心自然而然会去捉那个目标了。这是自然的东西来的，你没有办法控制的，除非你的这个根有问题了，你的耳根有问题，你的鼻根有问题，眼根有问题，你的舌根有问题。所以他那个目标升起来，他没有感觉。像耳聋，像耳聋的人有声音升起来，他没有感觉了，他没有感觉了，因为他听不到了啊，他的心也不会去捉那个声音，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听到。那瞎眼的他根本看不到东西，所以他的心不会去捉他所看到的那个目标，他不会去捉了，因为他看不到。所以这种的人看不到，他就不会想他所看到的。他耳聋，他听不到声音，就是他的想不会去想那个声音。然后鼻子没有了，没有感觉了，中COVID-19了，嗅不到味道了，香味臭味他就嗅不到了，所以他就不会去想什么味道了，香味臭味他没有了，因为他根本不能起作用了，所以他不会想，那个时候他才会不会想。
但是只要我们还有六根，我们六根还健全的话，还 OK 的话，你的心一定会去抓那个目标的。你不可能不抓啊，你看到你的心一定去抓那个目标，听到你的，你一听到声音，你的心一定去抓那个目标的，跑不掉的。但是对一般的人来说，就是因为他的六根触到外缘的时候，他的心会抓那个目标，他的心去抓那个目标的时候，他就不会回来了，他就不会回来了，一笔多病人要，依旧在那个目标里面一直转，一直转，一直转，一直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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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想到没有得到想啊，他就回来，一回来的时候看咯，看有什么目标，又去抓了，又去抓了，没有一分一秒的停顿的，各位。即使我们静坐的时候，我们也发现到我们的心哦，没有一分钟是停顿的。每一个当下，每一个时刻，每一秒，它都是一定会做一个目标。所以现在我们在静坐的时候，我们在修禅的时候，我们是去控制我们的心，去注意那个目标，我们要它去注意的，不是由我们的心去抓那个目标。是我们要去控制他去做那个目标，我们要他去做的，所以我们要完全跟他搞对立，要跟我们的心搞对立，清楚吗？所以禅修它就是有很困难，就是因为我们的心习惯，我们习惯给他去做那个目标他所要的，反而我们现在不要，我们要他听我们的。所以今天我们看到很多人为什么在禅修的时候会感觉这么困难，因为他还没有掌握那个技巧，他还没有培养到那个功夫，可以控制他的心去注意他的那个目标，他要他去注意的。所以各位，你不要去灰心，这个是要时间的，你要时间的，不是一天两天三天时间的，而且就是要看你每一天你要花多少时间去修，去控制，去训练你的心，去注意那个目标你要他注意的。然后在我们的每一日的行住坐卧中，在我们的这个大念处经里面，佛陀也是有讲得很清楚啊，我们必须要培养我们这个正念，控制我们的心，就注意我们的每一个动作，我们行住坐卧，我们冲凉，我们吃饭，我们穿衣，我们大便，我们小便，这个就是要我们去控制我们的心，去做那个工作，去注意我们当下在做什么动作啊。这个就是内观禅修法，它跟其他的禅修法完全不一样的。我们要有本事去训练我们的心活在当下。当我们的心活在当下的时候呢，我们就会很清楚当下我们的一举一动，我们的所作所为是怎样的，我们很清楚的。而且我们可以看到说我们的心内心是邪恶的还是不邪恶的，善的还是不善的。所以我们修禅呢，就是要达到这个境界，不是修到说哇，我可以我今天我也是看到很多人很以为说哇，看到光啊，或者是看到颜色，或者是看到什么什么镜像的时候呢，他以为他修行很高，清楚吗？很多人都会认为这样哦，以为说他可以看到某一些境界，光啊、佛像啊、颜色啊，他以为他就是修行很高的境界。但是在他的日常生活中，你会看到什么？他的这个心都没有跟着他活在当下。你踩到他尾巴，他也是发脾气；他看到好的，他也会起嗔心。所以这个就是完全跟你看到光、看到颜色、看到佛像没有什么关系啊。你我们今天修行修禅看到这些东西，它帮助到我们遇到逆缘的时候哦，我们的嗔心不生起来；我们遇到顺缘的时候，我们贪心生起来，它完全没有拉杠啊，完全没有关系到的。所以这一点各位我们要清楚。我们今天修禅的目的是什么？只要我们有办法培养我们的正念的心，我们就有办法控制我们的心，
在注意我们当下在做什么东西。所以呢，最重要的是什么？我们要有真的要有那个本事，真的看到我们这个邪恶的心升起来了，我们要有本事觉知它升起来。然后呢，我们要有那个本事呢，不要让它控制我们，那个才是真功夫。听懂吗？然后呢，那些没有邪恶的心还没有升起来，我们尽量保持，不要给它升起来。所以这个精进啊，这个正精进很重要的。但是如果你要做到这个正精进哦，你的正念要有先哦，你要必须要把你的正念的心培养起来，你才能看得到你内心当下你的内心是什么，是邪恶的还是不邪恶的。然后呢，不止这样，你知道吗？不只是邪恶的，我们要去注意，连那个善的心，我们也是要知道，我们也必须要清楚当下我们这个善的心有没有在，有没有升起来。当下那个善好的心，要行善的心，哦，善良的心有没有升起来？如果有升起来了，我们要给它成长，不要给它退市。就好像说，今天你们现在是否有没有培养到哦？你要做禅的心、闻法的心有没有升起来？去做善事的那颗心，哦，去布施的那颗心有没有把它有没有培养起来？如果你一直以来，我相信很多人都没有布施的心没有培养起来，闻法、禅修、做善事的心没有，修行的心没有培养起来，所以呢，在他的日常生活里面，你会看到他做这些善事。从一个人的每日的生活里面，我们就可以看得出，他有没有让他的这个行善的心啊、布施的心啊、禅修的心啊、啊闻法的心啊，这些心有没有活起来？如果他平时没有去把它培养起来的话，肯定这些善事他完全不做的，他不会去布施的，他不会去闻法的，他不会去禅修的，他不会去行善的。今天如果我们不去做这些善事，就证明说我们没有把这些善的心培养起来，我们完全没有给他 up， 我们没有给他增长哦。所以变成说这些善事我们不做咯，很多都是这样的嘛。你看世间上的人没有佛法的，都是哪里会去做这些善事？布施啊、持戒啊、闻法啊、禅修更不用讲了咯，对不对？禅修更不用讲了咯，完全不做了，因为他们根本都没有培养那颗心起来。所以今天如果你有这个心了，你看到它浮起来了，你要 push 它，你要控制它。比如说你知道说，哦，今晚上我们都有讲课，哦，你的心知道，哦，今晚我要听课，所以你要发觉说，哎，你的心说，哎，今晚我要听课，所以你要捉住它，你不要给它退市，所以硬把它控制，所以到时间呢，哦，它就会来做了。所以如果我们没有的话，没有去控制它的话，等一下可能哦八点九哦，可能有其他的直播哇，更好看的，可能是网红的啊，哇，出名的那些网红开直播哇，可能你就这边不要了，你就跑去那边了，所以你的这个真精进就没有了咯，那个不好的心升起来了吗？追求这个啊享受的六根享受的那个心哦，去看那些没有意义的那些直播，那个心升起来，你没有正念，你没有看到，所以你就给他控制，你就去看其他的直播了。然后这边正当的讲课的佛法分享的，你都没有去控制你的心来这边看，所以变成说你得不到它的好处了。你得到的是什么？那边没有功德的吗？你看那些直播没有功德的，没有会让你增长智慧的，只是让你哇很舒服了，哇又好笑又什么啊，一阵子一小时两小时什么，到最后呢没有。所以明天你再过你的生活的时候呢，你遇到逆缘的时候，你又开始浮躁了，你的心又开始不安了，你又开始有问题了，因为你完全没有去增长你的智慧。所以这个是善的心，你要有这个正念，你要看到，你必须要觉知到你的内心里面没有这样的心，你要给它浮起来。现在我跟你说哇静坐很好，
你如果你的内心还没有那颗心说你要去做这个善事的话，你要给他佛起来，我说一定要说我要去静坐，让他一直在想着这个善法。所以当他一直想，你一直 push他的时候，那么有一天他的力量一强的时候，自然而然你会去做了。这个就是正精进啊，正精进啊。所以这个就是你一定要靠自己的，各位一定要靠自己的 effort， 自己的努力，自己的精进去培养这些善的心、行善的心、修行的心。然后那些恶的心呢，是你要自己去培养它，你要自己去培养的，没有人可以帮你的，是你要自己去做那个工作的，我们外人没有办法帮你的。所以如果你不去做这个工作的话呢，是没有人可以帮你的，谁可以帮你，对不对？所以我们都知道嘛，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我们所做的每一件善事对我们来说是很重要的，很重要的，它可以帮助到我们未来世，如果没有解脱的话呢，最少帮助到我们未来世，我们的生活不会再恶道了。所以这个就是给你们一个很清楚的一个概念。所以在这边Monday 要给你们知道，就是说你们不管怎么样哦，你们就是要控制你的心去做这些善事哦，尤其是这个禅修这个善法，没有办法的，开始的时候是会很难的，每一个人都经过的，我自己也是经过，开始的时候我也是感觉很难的，但是我没有放弃，我没有放弃，我还是继续做，因为我知道嘛，如果我不放弃，我一直去做的话，只要我那个习惯心产生了以后呢，就容易做事了，比较容易做事。而且我也清楚知道说，每一个好的行为、不好的行为呢，哦，我们就是如果每天有去培养的话呢，到最后它会产生一个力量来的，到最后它会变成一股力量。所以那股力量一产生的时候呢，那么自然而然我们自动会去做了的。尤其恶的也是这样，善的也是这样。今天就是因为我们呢，很难在善方面哦去试行，很精进的努力去做，就是因为哦这些恶的力量、恶的习气的力量哦太强了，所以呢它会变成我们的一个很大的障碍，很大的障碍。所以各位不管怎样也好，我们还是要坚持下去，我们还是要坚持下去。所以在这边我也是跟拿出来跟你们大家分享，就好像说爬山这样哦，你开始要爬山是很吃力的哦，如果你不够体力不够强壮的话，你开始会感觉很辛苦，但是如果我放弃的话，你永远去不到山顶。这个也是一个修行的，它也是一个修行的爬山哦，它是世间善法。所以我们为了要得到健康，我们都知道运动是很好的，可以让我们得到健康的身体，所以我们必须要做，不管它怎么困难我们还是要做。所以如果你一直说辛苦啊很难啊，那么你就坐在家里舒舒服服咯，到最后呢你什么病都来了，那时候就问题了，记得吗？所以这个就跟我现在在做这个爬山，其实跟我的修行也是有关系，这个也是一个法来的，让我了解到。所以呢我就是因为没有放弃哦，在善事方面哦我没有放弃，所以今天我还是很壮的，就是因为我没有放弃去做这些运动。所以今天呢我还是感觉哇身体很强壮，很舒服，很健康，你懂吗？然后呢我虽然不是说得到很高的定力啊，我不是说哇好像那些我可以进入哇很高的禅定，我还没有，但是我也感觉到我最少我还是有那些功夫来控制我的心，最少他让我可以知道我的心呢，很多时候呢，尤其是不好的心呢，会受到我的控制哦。
会受到我控制，因为我们还没有得到这个圣者的境界嘛，对不对？所以呢，我们内心的污染，我们污染的心哦，它的力量呢还是有的。不要以为各位，你们大家不要误会哦，千万千万不要以为一个人一穿上袈裟，他就是 perfect， 他就是圆满的人。今天我们也是看到很多人对这个道理呢，完全是有很大的误解，以为说所有那些出家人穿起袈裟，他就 perfect 圆满的。所以他们呢，对我们出家人的要求很高很高很高。所以只要某一个动作，某一个行为，如果我们犯错了的话呢，他们就开始就在后面呢，巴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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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在催我们了。为什么呢？因为他把我们当作是圣者来看待嘛，对不对？他把我们看得太高了。但是偏偏是什么？我们还是一个修行者，然后我们还是会被这个污染心控制，所以有时我们也是没有办法控制我们这些污染心，所以有时我们会做错的，我们会做错。所以今天很多在家人哦，他们就是因为没有加入，没有跟在家人生活在一起过，所以对他们来说呢，出家人是很圆满的。所以他们呢，就对出家人呢有很高的要求，清楚吗？所以呢，只要一个出家人呢做错某一些动作，对他来说，哎，好像不对了，所以他开始就不舒服了，他就开始要批评了。各位，你们有机会的话，我劝你们呐，如果你们 MCO 过，疫情过后以后啦，过了以后呢，我希望你们说哦，安排一些时间哦，去受八戒，然后呢去参去一些道场呢，去参那些出家人生活在一起，去了解一些出家人的生活，然后呢也让你自己做一个出家人。当你自己去做一个出家人的时候，你才知道什么叫做出家人。你还没有做这个出家人的时候呢，你以为出家人这么好做哦？我以前我开始的时候呢，我也是对出家人也是抱着很高的期望的，以为说出家人所有的出家人都是圆满的，都是 perfect 的啊，不会犯错的。那时呢，我对出家人呢的要求也是挺高的。然后呢，我自己做了出家人了。过后呢，我去西兰卡，我也跟那边的僧团大大小小生活过几年。以前我住在一间佛寺读书的时候，那间我住的佛寺呢，好像应该是有50个，最少有50个。大大小小的全部是出家人来的。所以当我跟他们生活在一起的时候，我也是看到很多啊，很多他们的行为其实呢也是跟普通人一样罢了，只是袈裟不一样罢了，穿着不一样。但是呢他身口一行为呢，很多呢也不是跟普通人一样罢了嘛。那时候呢我才了解到哦，出家人呢也是还在修行中，每个人呢还在修行中，所以呢出家人也是有贪嗔痴，因为他们还没有解脱嘛，他们还是没有圆满了，所以有时候呢他们也是会被贪嗔痴控制，所以呢有时候他们所犯的错误，我们看了就算笑笑罢了，我们就哎正常的了。对我们来说，我们看到某一个出家人做错，或者是犯了某一条戒，对我们来说是很正常的，因为他还没有修得很够，他没有办法控制他的心的时候，他还是会犯错啦，他还是犯戒啦。所以为什么佛陀在我们的佛陀的戒啊教法里面，我们出家人呢啊，有时犯错了，我们要可以忏悔的，我们要去忏悔的。所以在我们南传的这个啊教法里面，我们南传出家人每个月初一十五，我们都会去啊那个啊啊那个受戒堂啊，我们去诵戒，然后呢我们去忏悔，
啊，我们每次我们都要去做忏悔，忏悔这样。所以我们一直有提醒，做忏悔的时候，我们一直有提醒说啊，我们做错了，我们做错了。所以各位，你们自己要亲身去体验，哦，出家人的生活，然后你去看，那么你才过后你才了解，哎呀。以后你看到出家人他们有时做错什么行为啊，或者是犯了什么戒的时候，你会认为很正常的，很正常。所以各位，一个人会犯错，一个人就是他没有办法去控制他内心那污染的心，贪嗔痴他没有办法控制。如果我们每一个人有办法控制的话，那么我们是圣者了，对吗？我们每个人如果可以控制到，我们已经最少出国二国三国了，但是我们大家还在学习中。所以我在西兰卡的时候，我看到很多出家人他们的作为，我也是 OK 的，对我来说也是 OK 的，因为我自己也是了解嘛，控制这个污染的心，哦，不是这么容易，但是我们还是尝试，我们只是 try our best。尽我们最大的能力去控制它，不要让它控制我们，所以就是这样罢了。所以各位，不要要求太高，要求我们自己，人家做不到，哦，我们不要要求他做到，我们要求我们尽量去做。因为在我们的佛陀的教法里面呢，重点就是说，我们讲到修行啊，都是讲自己的修行；我们讲到解脱呢，都是讲自己的解脱。就是这样罢了。我们讲要行善啊，我们只是讲到自己去行善哦。人家做不做是人家的事，人家不做是人家的事。你问问你自己，你有没有做？你有没有做？人家不做是他的事，你有没有做？就是这样罢了，道理就是这么简单。所以你看，一个人真正的了解这佛法的话，了解修行是什么的时候，你看这个人他不会随便讲人的，他不会随便批评人家的，记得吗？所以从一个人的表现，我们大约就知道一个人的佛法了解到多少，他的修行到哪里，就是这样罢了。所以佛陀的教法，它特点就是注重在自己嘛，注重在自己的修行，哦，注重在自己的解脱。所以各位，你们自己决定 ，OK， 你们自己决定你要走的道路是什么，听懂吗？所以今天就是因为有这样的机缘，哦，所以我就跟大家分享，好，哦，啊，这个关于我们这个禅修啊，我们会面对的问题 ，OK， 我们会面对的问题。所以我再回来跟大家讲关于这个我们这个禅修。哦，之前呢，我也是有跟大家分享过了，哦，关于到我们这个修这个内观禅修法，最主要的就是说我们要调伏这个五根嘛，对不对？所以如果我们有办法调伏五根的话，那么我们就是这个禅修这个上法呢，对我们来说是有很大的进展的 ，OK。所以呢，如果我们今天没有办法调伏我们的这个内心的污染的话呢，那么就证明说我们的功夫还不够。所以今天我要再详细给大家知道说，在我们这个禅修上法里面呢，哦，我们都会面对的五种的障碍。所以这个五种障碍呢是很正常的 ，OK。所以我们面对这个五种障碍的时候，各位哦，那是一个很正常的，你一定要克服的 ，OK， 一定。要克服的。所以在这五种的障碍呢，是我们每一个人都会有的，而且呢它是污染心来的 OK。 所以有了这些污染的心呢，那么我们要尽量，哦，去消灭它，去净化它，哦，虽然它不是一件很容易的事，但是呢我们还是要很精进努力的去尽量把它消灭掉。所以如果我们要想要在我们的这个禅修有很大的进展呢，那么这个五种的障碍呢，我们必须要灭掉，哦，就是掉几昏沉，厌倦、懒惰、疑惑，所以这是五种很大的障碍。所以如果我们没有办法突破这五种障碍的话，各位，我告诉你，
我们的禅修呢就很难去到很高的境界了，你懂吗？我们的禅修不会去到很高的程度了。哦，所以因为这五种的障碍呢，其实是我们古史以来所培养起来的不好的习气来的。所以这五种的这种障碍呢，在我们佛陀的教法里面叫做五盖哦。哦，它是我们追，尤其是我们追求解脱，尤其是我们要得到初禅、二禅、三禅、四禅的境界的话呢，它是一个 block 来的，它是一个障碍的。如果我们一定要突破它，要怎样突破呢？我们就是要用我们的这个正念与正定，我们必须要通过正念跟正定，才有办法把这个五种的不好的心呢，灭除掉。我们第一个，你看我们第一个，我们的心调集，我们的心，调集就是说 wandering mind， 我们的这个心啊，没有停顿的。这边去那边去，东想西想，这个叫做调集咯，想东想西咯。哦，我们的幻想纷飞呀、啊。哦，你们静坐的时候你们都有感觉的嘛，对不对？你们每一个人静坐的时候你们都会感觉。即使呢连我们走路啊，我们吃饭啊，我们大便啊，我们小便啊，我们穿衣啊，我们的想也是一直在纷飞的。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发觉呢、啊。所以我们不只是静坐罢了，各位，我们不只是静坐才有这个幻想纷飞，我们不只是静坐，我们走路也是有，我们吃饭也是有，我们穿衣也是有，我们驾车的时候也是有，我们坐在车的时候也是有，有吗？各位，你们有注意到吗？你们有没有发觉24小时的没有停顿的？所以你看到、哦、有一些人他们睡觉的时候他们也是想的，所以他们睡觉的时候他们也是讲话的，只是他不知道罢了嘛。所以如果你跟他睡觉，你睡到他旁边的时候，他半夜的时候他会呀呀呀呀，他自己会讲话的，没有停顿的，他这个想没有停顿的，是不是？所以这个是一个很大的障碍。我们如果你有禅修的话，你会发觉到。所以有时候很多人哦，他们开始走这个修行这个禅修这条道路的时候哦，他们会突然间发觉到，诶，怎么我这么多想的哦？所以有时他们会问师父，以前呢我是没有什么感觉，我有想哦，这么进来我静坐了以后呢，这么多想的哦。有些人会这样认为哦，其实他有想，听懂吗？他已经有想。我们如果今天没有禅定，各位，我再次跟你们强调一下，如果今天我们没有禅那的境界，初禅、二禅、三禅、四禅的境界，我们没有达到三果、四果的境界呢，我们是不可能没有想的。OK， 千万要记得。所以，如果你在静坐的时候，你在禅修的时候，你在行禅的时候有想的话呢，那个是很正常的。OK。很正常的。所以在我们的这个内观禅修法里面呢，我们是不怕想来，我们怕的是什么呢？我们怕他来的时候呢我们没有觉知他，我们怕的是什么？他来的时候我们不知道，听懂吗？梦游应该可以啊，那个是想太多了。所以你的心如果定下来了，你睡觉你都睡得比较甜的。所以如果你静坐得很好的话啦，你自己去体验 ,OK? 这是我个人的经验啦。如果你因为我们在静坐的时候我们只有控制我们的想嘛 ,OK? 我们主要的目的呢就是说第一个障碍我们要可以克服的，各位。所以你如果一直有修禅的话，你慢慢慢慢你会真的是发觉到你这个调集，你这个幻想呢会越来越少的，你会感觉它会少的。所以你如果你真的是感觉你这个想哦，乍想啊，乱想啊越来越少的时候呢，各位，我告诉你，你睡觉的时候会睡得特别甜的。所以你看哦，在我们的这个修行的这个出家人的这个条规里面哦，包括佛陀时代哦，很多很多哦，我们出家人真正来说，那我们睡觉的时间是4小时罢了。
有一些道场哦，那些真正修行的道场啦，他们晚上十点睡觉，半夜两点就起来了，两点就起来了，这么早起来做么？行禅啊，坐禅哦，啊，那些真的是修行的道场，就是有。以前我跟我师父，出家的时候，然后我住在他道场的时候呢，我晚四点，早上凌晨四点我们就要起来了，我还可以睡到四点，还可以睡到四点。那严格上来说，是睡四小时，十点到两点，严格上来说啦。但是有一些道场比较放松了，睡到四点，所以四点起来做梦啊，这么早，对你们在家人说，哎呦，你不要做梦，无所事事的这么早起来。那对我们来说，我们就是修禅啊，坐禅啊，行禅啊，那个就是我们修禅的时间啊。但是你会问我们，哎，你们睡这么少，睡够吗？哎，很够啊，我们睡得很够。为什么？我们一睡，我们睡得很甜啊，没有梦的，没有梦的，因为我们心没有杂想嘛。所以我们心没有杂想的时候，我们睡觉的时候也睡得比较平静，会睡得比较好。所以当我们真的能睡得很好的时候，睡到很沉的时候，你起来的时候呢，你不会说很累的，你不会累的，你自己可以感觉到的。所以如果你没有禅修的话哦，你睡觉哦，你睡到哇，你睡觉都会乱想，都会做梦的，你起来的时候你会感觉你的身体会很累的，你自己感觉哇，好像还睡不够，就证明说你完全没有睡哦。肉体上是睡了，但是你的内心没有跟着休息哦。所以你起来的时候呢，都会很累哦。一般上的人呐、啊，没有禅修的都会有这样的感觉哦。但是对我们有修禅的人哦，我们睡的时间不会很多，我们真的不会很多，但是我们不会累，我们不会累。然后呢，当我们在静坐的时候。当我们在静坐的时候呢，我们又可以控制我们的心，没有这边想，没有那边想的时候呢，其实呢，当我们的心可以控制到安住在一个目标的时候呢，给它静静的、沉静的在那边安住在一个目标的时候呢，其实我们也是在休息了的，我们的身心都得到休息了。所以呢，如果你真正修禅修得好的话呢，你没有什么睡觉的。以前我记得我去参加这个进修课程的时候呢，我一天里面两小时罢了，要睡也睡不到的，人比很清醒的，但是不会累的，你不会累的，哦，真正躺下去睡了，我记得了两小时罢了，但是你问我累吗？不会累，因为我们在静坐的时候，我们在行禅的时候呢，其实我们已经让我们的内身心哦，已经放得很轻松，很自然了。已经给他得到休息了，所以，如果你真的一直有修的话呢，你不会有忧郁症，你不会有梦游，你不会有高血压，很多问题，很多心理的病呢都会解决的。所以禅修呢也可以治疗心理病的，啊，你试试看啦、啊，但是你不要马上就看到成果，哦，你不要马上，如果有机会的话呢，各位，你。去参加进修课程，你去参加进修课程，那个效果更好。你放一十天啊，二十天啊，时间越长越好，一个月、两个月、三个月。如果你的福报好的话，因缘允许的话啦，各位，你放多一点时间，你就看到它的效果了。所以以前的人哦，以前的人啊，他们就是没有了解这个道理，所以他们不会把时间放在这个禅修这方面，所以呢，他们的这个内心呢，永远没这个调集啊，这个幻想的心呢，永远不能停止。所以今天如果你问我什么方法呢，我只有跟你说，唯一的方法，你靠修禅，只有禅修的方法，没有其他的方法可以让你的这个想呢停止。不可能没有想的，各位，不可能没有想的。所以呢，有时我在听其他的法师在开示的时候讲到这个禅修的时候呢，他的方法呢也真的是让我想不通，真的，我有时我想不通为什么他的方法可以让到说，哎，我们做我们什么都不想，
要让我们的头脑放空。我真的想不通我要怎样放空，我真的做不到。然后呢，要让我的头脑不想，真的是做不到，没有一个人做到。以我的经验来说，没有一个人可以做到，除非他是有禅那的境界或者是圣者，最少要三果，要达到三果的境界到四果的境界，才可以说他的想已经被他控制了。我们不是说没有想，各位千万记得，只要我们还是活着，不管是圣者还是不是圣者，我们还是有想的，清楚吗？因为我们有五蕴嘛，色受想行识嘛， OK， 我们有五蕴嘛，圣者他们也是有五蕴，所以他们不是说没有想，他们也是有想，只是说他的想已经被他控制了，他的想已经被他控制到说他要想他就想，他不要想他就不会想。就好像那些佛陀，佛陀也是会想的吗？他不会想他怎么去讲经，他不会想他怎么去讲话，对不对？只是说他不会像我们这样，我们不要，我们不想他，还是我们做做，我们会想，自然会想，想东想西，对不对？但是那些修行者他们不是，像佛陀、圣者、四果罗汉，他们要想的时候他们想，他们不要想的时候呢，他们的心是活在当下，所以他们也是有想，所以你不要说没有想，因为他还有五蕴嘛，五蕴还存在嘛。那些正了初禅的二禅、三禅、四禅，他们也是说没有想，他们也是有想，只是说他们的那个禅呐、啊，他们那个禅呐、啊，控制他的那个想，所以他变成不会想。只要他的那个禅呐、啊、一没有了，他禅定一没有了，他就会想，听懂吗？所以不可能说没有想，你不可能说不去想，那是骗人的。除非他自己不是很了解啦，听懂吗？啊，我们有参修的，我们就知道。所以各位，我告诉你，你今天如果你坐禅有想的话呢，是很正常的。如果你是修一般，如果你是修内观禅的话呢，哦，想来的时候你观它，它就没有了。这点你要清楚，想来的时候呢，你要截止它，你不截止它，它一直在想，你一截止它，它就消失了。这个就是维巴萨那禅的特点，你会看到这个想它是无常的，你会看到这个想它会消失的，你会看到这个想它会可以被我们控制的，道理就是这样简单的。所以你不要问我有什么方法吗，可以不要想，你得到解脱，你得到禅了，你就没有想，啊，你的想就可以被你控制。不然的话，像我们普通这样的话，禅那都没有，圣者的境界都没有，一定会有想，一定会有想。所以看你的这个禅修功夫，你花了多少时间？如果你花的很长时间，你慢慢慢慢，你会看，你会发觉到你的这个想呢会越来越少，不是说没有。会比较少，会比较少，然后呢他一来你就截止他，他一来你就截止他，这个就是功夫，听懂吗？这个就是功夫了。所以这个是其中一个障碍我们要面对，因为这个是无始以来的习气来的。我们在生死轮回里面多久了你知道吗？佛陀讲我们已经看不到那个起点了，我们也不用去找他起点，我们现在是要往前，现在我们要做的是什么？把这个想呢训练到我们可以控制它，我们要想它就想，我们不要它想它就不想，啊，那个就是成功了咯。我们要修到那个境界，听懂吗？啊，这个才是真功夫嘛， OK。 所以今天我就不能再继续跟你们讲了， OK， 因为时间的关系，所以剩下的我再慢慢跟你们解说，哦，还有很多法，其实很多的讲不完的，所以下次有因缘再跟你们继续分享关于这个我们禅修的时候呢，遇到这些习气的时候呢，我们要怎样去面对，然后我们要怎样把它灭除掉，慢慢慢慢我会跟你们分解。
OK， 好了，今天我就讲到这边，哦，所以我们一起来，回向跟分享，回向跟发愿，希望说我的这个直播佛法分享可以帮助到你们在修行的道路上呢，哦，让你们有更深的更深一层的了解怎样去走这个修行的道路了，希望我可以帮助到你们了。当然不要要求太高了 ，OK， 我也是尽我的能力罢了，哦，尽量帮你们罢了，给你们知道怎样走这个修行的道路，给你们知道怎样走这个解脱的道路。我希望说大家可以早一点，哦，成功嘛，脱离这个生死轮回，这是我们学佛者，尤其是我们是出家人所要做的工作 ，OK。好了，现在我们一起来发愿跟回向哦 ，OK。所以我们每做一件善事呢，我们要回向，最好我们也是要发愿 ，OK， 要发愿。你发愿呢，希望说我们这个愿哦，可以牵引到我们达到我们所要的目标。有发愿有回向呢，我们有今晚就做完我们的这个善行的工作，圆满完成。好，我们一起来诵念。伊达咪达曼阿萨伊达咪达曼萨瓦南阿萨瓦卡亚瓦罕霍都，以我闻法之功德，使我灭除心中诸烦恼。伊达咪悉兰玛嘎巴拉亚那萨巴扎哟霍都，以我受戒之功德，使我获得道果的智慧。伊达咪布娘利巴那萨巴扎哟霍都，以我一切善行之功德，使我证得涅槃得安乐。伊米那布尼嘎咪那玛比巴拉萨玛嘎波萨旦萨玛嘎波诃多尼巴迪巴那巴迪亚，以我一切善行之行为，因我永远不遇疑之人，常遇善之事，直到抵证涅槃。伊玛诺布尼巴冈萨巴萨达南迪玛，愿我们所得的功德回向于一切众生，萨比萨达苏基昏多，愿一切众生常住以安乐。伊达咪亚蒂南霍多苏基达昏多伽达哟，伊达诺亚蒂南霍多苏基达昏多伽达哟，伊达摩亚蒂南霍多苏基达昏多伽达哟，伊达瓦达迦阿咪伊。三巴当不尼三巴当萨比迪瓦萨比萨达萨比布达阿诺布丹多萨巴三巴迪西提亚，以此获得积累积的功德，回向以父母亲属、往生亲属、冤亲债主、一切天神、一切众生、一切非见众生、一切生物，愿他们共同来分享我的功德，愿他们永远欢喜这一切的成就。沙嘟沙嘟沙嘟啊！接下来呢，我们来一起礼敬三宝、父母和导师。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帝巴帝呀，不贪不戒密。礼敬佛陀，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帝巴帝呀，达玛不戒密。礼敬达摩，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帝巴帝呀，三堪不戒密。礼敬僧伽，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帝巴帝呀，玛达毗多那不戒密。礼敬父母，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伊玛呀，达玛诺，达玛巴帝巴帝呀，阿迦利亚南不戒密。礼敬导师，我必如是依教奉行，修习正法，趋向涅槃。礼敬一拜。啊，接下来呢，请接受蛮爹的祝福。萨比迪欧比瓦詹多萨巴罗格比那萨多玛德巴瓦万达拉哟苏基迪嘎哟格巴瓦比瓦达那西德萨尼扎摩达巴扎伊那扎达罗
Dhamma Vadanti Ayo Vanno Sukham Balam Bhavatu Sapa Mangalam Rakhantu Sapa Devata Sapa Bhutano Bhavena Sada Sati Bhavanto Te Bhavatu Sapa Mangalam Rakhantu Sapa Devata Sapa Dhammano Bhavena Sada Sati Bhavanto Te Bhavatu Sapa Mangalam Rakhantu Sapa Devata Sapa Sankhano Bhavena Sada Sati Bhavanto Te Sadhu Sadhu Sadhu.好，各位朋友，我要跟大家说声晚安了。在我还没有下播之前呢，我再次感恩大家在这个时候呢抽出你们的宝贵时间来进来看我的直播，也继续支持我开这个直播啊、分享佛法。所以我将我今晚这个弘法利生所累积到的功德呢与大家分享，因为我的这个功德呢可以协助你们早日得到圣者的境界、圣者的智慧，修行没有障碍，早日脱离这个生死轮回之苦。所以我在此呢跟大家说声晚安，我们下个直播再见。